今次同大家煮一个鲜味多汁嘅鲜柚蒸洋冬菇。喺免治豬肉加入绍兴酒、生抽、糖、麻油、生粉、胡椒粉，腌20分钟。冬菇去定，用厨房纸抹干，鱿鱼洗干净，搣走软骨和撕去紫色衣，切粒备用。蒜头剁碎，将鱿鱼粒和蒜蓉加入免治猪肉中搅匀，在每隻冬菇上平均撒上少少生粉，将猪肉馅让在冬菇中，铺放在锅中，然后隔水蒸10分钟。在另一锅中加入生粉水、蚝油、胡椒粉，捞匀，煮到微滚结身，就可以将芡汁淋在酿冬菇上，撒上盐西碎就完成了。喜欢我们条影片的朋友可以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， 同埋记得按着个钟仔，可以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最新资讯和影片。